接下来一段时间，大家提问，想问的关于头发方面的问题，可以让他们举手，然后你把话筒传给他们。谁有问题的可以举手。楼下的贤友就是有问题写在纸上，由法工传递上来。学习资料是否可以复印给各位想学巴利语的学友？谢谢。如果只是学习那些巴利，但是只是拥有那些教材，但是如果没有结合学习，或者没有经过很系统的去参加学习，那也很难看得懂。另外，刚刚传教时感觉两手肘部很热，这是什么现象？两手什么？肘部。肘部是吗？哦，肘部啊。两手和肘部很热。这应该没关系，这个是自然的生理现象。如果坐久一点呢，可能会不仅感到手，不仅会感到手部很热，可能上身也会很热。所以在禅坐当中，如果感到身体会变热呢，这个是由于在身体里面气血运行的现象，它是有正常的好现象。下一个问题是，请问尊者，南传的佛教可以和北传的大悲咒经之类同时练习吗？如果你想喝茶，你想不想用红茶再兑一点绿茶一起喝呢？下一个问题，引以尊者，我为什么经常梦见天上龙？还有一次中午午睡梦见观音菩萨呢？还有我们这里建房子和装修房子要请道师讲经，我们学习了佛法之后，现在家里正好在装修，那要怎么做？还有学了南传佛教后，以后要不要去庙里烧香拜佛？早上念大悲咒心经还要不要念？为什么会梦见天上的龙？因为作为梦来说有四种原因。一种原因呢是身体的世界的动摇带来的，第二种是由于平时的经验在梦中被扭曲的，第三种呢是第三种是天神的报梦，或者说叫所谓的托梦，第四种呢是未来预兆的梦。那经常会梦见天上的龙呢，如果是经常梦见很清晰，也许可能跟过去世的有关。但如果它只是一些很零碎的记忆片段，那很可能跟世界的动摇有关。这里如果建房子或装修房子要请道师啊，道士是吧？道士讲经可能是那应该是这里的风俗吧。
现在家里装修，你就把家装修好就可以了。所以要怎么做，就是把家里装修到你想要的效果就可以了。你至于说要不要去庙里面去烧香啊、念经啊等等，这个是你自己决定的啊。顶礼尊者，下一个问题是：我们在家居士应该拥有什么样的良好的行为模式或良好的心态，让我们的善业就像滚雪球一样越滚越多呢？佛陀曾经教导一个在家人，他应该具足信仰，要有信仰，要对三宝、对业果要有信心。第二，在家人要持好五戒。第三，在家人应该要乐善好施。第四，在家人应该要听闻佛法，学习佛法。第五，在家人应该拥有智慧。这是一种。而在阿毗达摩他桑卡哈，在是阿毗达摩译录里面又提到了有十种福业是应该经常造作的。第一种是布施，第二是持戒，第三是禅修，第四是服务，第五是恭敬，第六是分享功德，第七是随喜功德，第八是宣扬佛法，第八是听闻佛法，第九是宣扬佛法，第十是正直自己的见地见解。用这十种行为不断地去积累自己的福业，所以这十种称为十种造福业事。达萨布妙吉利亚亚摩杜，也就是说，我们想要积累功德，想要造福业，想要让自己的善业功德像滚雪球一样不断的增长，那这十种的任何一种，我们都可以经常去做。下面还请跟我一起来念这十种福业加深印象。第一是布施。布施。第二是持戒。持戒。第三是禅修。禅修。第四是服务。服务。第五是恭敬。恭敬。恭敬在家，恭敬父母啊，主理恭敬长辈啊，事业里恭敬生人啊，恭敬三宝啊，恭敬那些值得恭敬的人，就是恭敬的。第六是分享功德。分享功德。分享功德有可称为回向功德。那第七是随喜功德。随喜功德。随喜功德就是对他人所造的善业善行啊，他人的成就等等感到欢喜。那第八是听闻佛法。听闻佛法。第九是宣扬佛法。宣扬佛法。第十是正直见地。正直见地。或者正直见解，就是不断的让自己错误的一些观点、一些见解、一些人生观、世界观，慢慢的把它改正过来，拥有正确的人生观、世界观，我们让我们见解变得正确，以前错误的思维模式，现在把它改正过来了，就成为地土诸感恩大。所以这个是正直己见，这十种是我们每一种都可以做的。这样的话呢，就变成说我们并不是说好像每天说行善行善，到底怎么行我怎么做我都不知道。其实这十种任何一种都给我们指明了很明确的方法。下一个问题是：顶礼尊者，关于四圣地苦集灭道，在一些佛教书中认识了理论的知识，但真正要做到
实修当中似乎是很难 去执行，请问尊者能否具体的给我们一些指导，我们该如何去做，去实践，去体会，去认识真正受到苦集灭道所带来的善因。要体验到苦集灭道有两种方，有两种阶段，两个阶段。第一个阶段是心无法三大的阶段，这个阶段是通过世间智来知见四圣谛。第二个阶段是出世间智来体验四圣谛。用世间智来知见，如实知见四圣谛。首先一位禅修者必须得先见到究竟色法、究竟明法。当他见到究竟色法、究竟明法之后，他再分析所有这些究竟色法、究竟明法，他们依照他们的自心相就是叫做萨拉卡那，或者是帕瓦拉卡那，去分析他们。于是，他见到了所有这些被人们称为男人啊、女人啊、身体啊、父母、儿子啊、友情啊、动物啊等的，它只是一度名色法而已。因为他已经亲见了究竟色法、究竟明法，究竟名色法就是苦身体，所以这个人是通过世间智慧来去知见苦身体的。之后他再进一步去辨识苦身体的原因，这就是苦集身体。那苦圣谛是名色法，那它的原因是什么呢？他在继续在修习缘起，以及他发现到这一堆果报五蕴它是有原因的，它的原因就是过去世所造的无明爱取行业，因为过去所造的无明爱取而导致了所造的业，而在过去所造的善业在临终的时候成熟而带来今生的果报，而这些过去所造的善业和行和业，它又是被无明爱取这三种烦恼围绕着的。于是他就知道，现在这堆果报无蕴，这堆苦蕴，它是有因的，有原因的。它的原因就是过去的烦恼和业。于是他就了解到，原来一切都是有因的，有因果的，有条件的。这样的话，他就用世间的智慧了知了苦集圣谛。之后，禅修者再继续禅修，在修到生灭随观智的阶段，他必须要观照两种面，一种是有生之面，一种是无生之面。观照的有生之面呢，是指一切的名色法一升起立刻就灭去，但是灭去之后，由于过去的因它还在产生作用，所以名色法灭去之后还不断的在产生新一代的名色法。我们看到的人之所以能够维持一段的时间任何的东西都维持一段的时间，是因为它的因果还在。例如我们说明法一灭就一生起立刻就灭去，它不会有一刹那的停留，但是灭去的时候，由于灭去并不是一灭就完全不会再升起，由于它的因还在，所以还会继续的升起，这种灭称为有生之灭。但是呢，当禅修者在修到生灭随观智这个阶段，他还必须得要关照到在未来时或者说以后，在未来由于烦恼的灭尽而那些烦恼的灭尽和那些行善行的恶行呢，它不会再升起，又由于以后的运的灭尽和这一堆古运不会再升起的，他必须得在观照他在未来证阿拉汉的时候
由于阿拉汉道的作用，你灭了所有的烦恼，不会再升起，这个称为烦恼的般涅槃。你要再继续观照到，在他未来证阿拉汉那一世，他五蕴离散了之后，由于因已经被断足了，被断尽了，当这个五蕴一灭去，由于因烦恼被灭去灭尽了，所以这个五蕴一旦离散了之后，它就不会再继续再重新的升起，这个时候就称为蕴的般涅槃。这种蕴的般涅槃就称为在未来世的时候，正涅槃的时候看到的苦的涅槃。由于禅修者在修到这个阶段，他还并不是真正的证悟涅槃，他只是用世间的观智见到未来在证阿拉汉道的时候的烦恼灭尽，一旦灭尽不会再生起，以及看到了以后的果报无蕴，因为般涅槃之后又不会再生起，称为无生之灭。他是通过世间之看到的，这个是称为苦之灭，这个是世间智的。禅修者在继续禅修，修到了大飞刀这件精进，一个生灭随观智的初很幼稚的阶段，他将会体验到很多很殊胜的体验，例如光明啊、智啊、喜啊、乐啊、圣洁啊、见起啊等等，这些是很殊胜的体验。由于这种体验是禅修者从来没有体验过的，所以他很容易产生，哦，我已经证得了圣道了，我已经证悟了涅槃了。由于他执着于这个就是涅槃的体验，于是他就放弃了继续精进去修行，他就陷入了非道。但是如果禅修者他假如是有一位善巧的导师在他旁边指导的话，大家会知道这个并不是真正的涅槃体验，它只是称为光的污染，叫做涅槃三摩巴地雷萨，有十种。由于他知道了这种殊胜的体验并不是涅槃体验，他只是在修涅槃刹那当中的一个阶段而已，他就放弃了非道而继续在行以道。他了知道如果执着于那些体验，这个是不是正道，而继续的不断的修理菩萨，那这才是正道。所以在这个阶段呢，他可以称为他知道的称为导致灭苦之道，但是这个还是属于世间的智的阶段。又或者说禅修者在修到生灭随观智的阶段，如果他在修到生灭随观智的阶段，他必须得要观照两种灭，两种生灭，一种是刹那生灭，一种是缘生灭。他观照到刹那生这个是属于苦生地，他观照到由于缘生，这个是属于苦之极生地。而他观照到刹那生灭，这个也是属于苦生地。他观照到如果缘的灭，这个属于灭生地。他会透过自然的习惯，这个也是属于世间智所见到的四圣谛。刚才就是在继续不断的禅修，他在生灭随观智的阶段继续在修培养观智，于是他再继续培养到幻灭随观智，当过患随观智，不为现起之厌离随观智，然后欲解脱智、审查智、行使智，然后再继续到随顺智、种性智、种性智灭尽之后升起的道智，道智就能够产生，就能够发挥四种作用，即辨知苦、断除疾、证悟灭和培育道。那在圣道心升起那一刹那，圣道心就能够执行如实了知苦集灭道的作用。由于圣道心属于出世间智，所以
初世天智所执行的对四圣谛的四种作用，就称为用初世天智来了知，来如实知见四圣谛。所以如果想要清楚的了知四圣谛，至少你必须得要有观智，你才能够通过四天智来了知。如果你没有观智，那么你是不可能如实知见四圣谛的。丁力尊者，有学有问，在我们日常生活中，我们去庙里烧香，想希望小孩考上理想学校，想要发财等，烧香的功德大吗？有效果吗？烧香是个供养，这也是一种善行，但是由于你是抱着有贪求的心，所以这种善行被你的贪求所污染的。还有呢，如果你认为烧香就可以获得保佑，那你在这个时候有没有思维过业果法则？是不是求佛菩萨保佑你就能够让儿子们能够考大学呢？是不是你通过烧香你就能够保佑发财呢？如果是这样的话，考大学也好，发财也好，家门平安，身体健康，所有这些它的因都是烧香，那么每天到寺庙里面烧香，每个人都很平安的，是不是？所以呢，佛弟子应该要拥有因果观念。如果想要获得一种结果，必须得寻找它的正因，就正确的因啊。你想要接苹果，你想要吃到苹果要种苹果树啊，你想要吃到梨子要种梨树啊，就是要这么样我们才能够找到它原的原因。还有另外呢，我想要在这里强调一下，作为佛弟子，他必须得要拥有的五项行为。如果在佛陀在真智部里面讲到，如果一个佛弟子他拥有五种行为，这是一个下贱的佛弟子，是一个卑鄙的佛弟子，是一个很劣等的佛弟子。哪五种行为呢？第一，对佛法僧三宝没有信心；第二，他故意去违反五戒；第三，他相信迷信的征兆，例如他相信算命啊，相信看相啊，相信风水啊，相信易经啊，相信占卜等等，这样的话呢就会影响到他的信仰。然后第四，当他遇到了一些事情的时候特别是遇到一些灾难、一些障碍、一些波折挫折的时候，他不是去接受业果法则，而是去求那些问神问那些神棍啊、巫婆啊，请人来去破解画符头念咒这些这个是第四种，是属于如果一个佛弟子有这样的行为，会使他的信仰受影响。第五种呢，是如果因为佛弟子他既然皈依了佛法僧三宝，他还去在佛法僧三宝以外的对象去求啊、去拜啊，去寻求应施处。如果用了这五种行为的佛弟子，他是卑劣的佛弟子，他是下贱的佛弟子甚至他没有资格称一个优秀是个合格的佛弟子。那接着佛陀又说，拥有五项行为的佛弟子，他是一个优秀的合格的像莲花一般的芳香的佛弟子。哪五种？第一，他有信心；第二，他很好的持戒；
第三，他不相信灵性的征兆。第四，遇到事情的时候，他接受因果法则，我们再去依靠那些外在的这些东西比如说求神拜佛去问神占卜去化解等等。还有第五种呢，是他只在佛法僧当中去只礼敬佛法僧参观，而不再去拜鬼拜神等等。所以呢，这个是我们作为每一个佛弟子应该知道的事情。也就是说，作为佛弟子不应该迷信，不应该经常装神弄鬼，或者说不应该经常去谈论过多的这些鬼神这些什么神神鬼现象这样的话呢，对于那些受过教育的有教养的人就认为说就很鄙夷很鄙视，他说我们不应该乐意过多的谈论。虽然鬼神佛教是承认的，但是你不要由于过多的谈论呢，把佛教弄得乌烟瘴气。评理尊者，下一个问题是：尊者，你们修行为什么过午不食？我们在家修行是不是也需要过午不食？佛陀制定了一条玄处，是若比库在非食咬嚼或者食用副食或主食者阿兹比亚。所以因为我们是佛陀的弟子，我们就要依照佛陀制定的戒律来做。那作为在家弟子来说呢，如果你们是在持守八戒的话，八戒的第六条玄处就称为离非食食玄处。如果你们持八戒，你们就应该过了午时之后不能再吃任何的食物。但假如你们是持守五戒的在家弟子，那么你们就可以按照你们自己的意愿。请问尊者，我们学习了佛法后，娱乐场所行业是不是不能做了？比如饭店要杀生，如果要杀生的那就不应该做。杀生啊，赌博啊，有牵涉到毒品的，牵涉到娼妓就是卖淫等等，这些行业都不应该做。做佛弟子如果从事这些，很可能会是邪命。下一个问题，请问尊者，在禅坐过程中闭上了眼，还眼前会有升起的影像，或者内心不自觉升起妄想翻滚躁动，此时能否微睁眼睛来继续修行下去？还有能否从禅修开始就保持微睁眼睛状态，以这种状态修行？如果是产生很多，刚才那些其实很多都是幻觉。如果是很多幻觉，你为了去除这些幻觉，暂时的微睁眼睛是可以的。但是经常微睁着眼睛，它不利于培养深厚的定力。为什么呢？因为眼睛它的所缘，就是它的对象是色所缘。色所缘就包括看到的颜色然后由颜色构成的形状光等等。但是想要培养定力，定力它有个特点，所有的定力它都是纯一门的，不管是静心定或者安止定，特别是安止定，它是纯一门的。如果你能够在禅坐当中关闭眼耳鼻舌身这五门的任何干扰和影响，那你的一门能够发挥更好的作用。因此呢，闭上眼睛其实就是等于说关闭眼门，只用意。尊者，一位学友问，请问北传的
和尚，你们南传的尊者有何区别？你们现在看到有什么区别的？你们看到什么区别，他就怎么区别的。请问尊者，我坚持打坐一年多了，基本上都是一个小时以上，但是没有大的进步，只不过感觉比以前有正念多了。请问尊者，是不是我不够精进，还是有别的问题呢？我正念多了，这是不是进步？进步。如果你一定要用正的禅那，或者说禅相稳固来说进步的话，那这样的话，也许你自我的要求会太高了。但如果在禅坐的时候，你本来坐十分钟，脚就酸麻啊，就想动身啊，到现在你可以坐半个小时了，那这也是一种进步。能做40分钟，这也是一种进步；做一个小时可以不动，这也是一种进步。在刚开始的时候，10分钟你的心都定不下来，到现在你可以定下来15分钟，定下来半个小时，45分钟，这也是一种进步。我们说的进步，其实并不是在于效果上，就是在于你要看到什么境界上的进步。我们要知道禅坐是为了什么？禅坐对身体来说，它可以让我们更有耐性的坐住，坐得住，坐得下来。还有呢，禅坐是为了培养内心的平静和定力、专注力。如果你发现现在你的专注力提升了，你的心更容易平静了，你的妄想心呢更容易的觉知它。这也是一种进步，是不是？而正是因为这些进步的积累，慢慢的你就会见到效果，而不是说我们先预示一个什么效果，然后为了达到这个效果，假如没有达到这个效果就感到很沮丧，那没必要。我们应该更多的是从静坐禅坐的素质上来衡量，而不要从以什么境界来衡量。顶礼尊者，有位贤友问：进入禅那是一件很殊胜的事，所能带来的快乐更是无与伦比，无法用言语来描述。关于进入禅那需要具备哪些条件？进入禅那对禅修者的意义有哪些？进入禅，想要证得禅那，它必须得具足很多的条件。例如一般所上来说的，他必须得要身体健康啦，要坐得住啦，这些很基础的。但是如果是按照在经典里面讲到的，修禅啊必须得拥有基础啊，例如他必须得持戒清净，他要守护根门，要正念正知，要少欲知足，特别是要远离五盖，远离欲贪，远离嗔恚，远离昏沉睡眠，远离吊举追悔和远离疑。当他远离了这些，他的内心获得了平静专注，就能够证得禅那。而证得禅那的功德利益有五种。第一种是现房的处，因为禅那是今生的安乐住处。有了禅那，你就可以进入禅那啊，就安住在很快乐当中，安住在一片光明当中。第二种功德呢是弥巴桑那的功德，拥有了禅那，转修弥巴桑那将会变得很容易，因为它的定力强，所以要关照也可以关照得很清楚。第三是神通，拥有禅那
他可以再进一步培养神通，因为神通是以禅纳为基础的。第四是业定，如果是证得了三果圣旨、三果或者四果阿拉汉，他将有能力进入灭尽定、了灭定。第五是圣友，是殊胜的生命，拥有强大的禅修者，他死了之后将有可能将能够投入到梵天界。在梵天界，他拥有很漫长的生命，而且在他的生命当中是很清净的，他的生命当中非常光明漂亮，不用吃饭，不用睡觉，都很快乐，在那一生当中没有任何的担心忧愁，没有任何的苦恼、恐惧、害怕、紧张，在那一生他也不会有任何的生气，所以梵天人的生命是很殊胜的。因此，如果培养有禅那，拥有禅那，他将有可能拥有殊胜的。下一个问题，顶礼尊者，一个没有任何禅那的禅修者，正在打坐时，听到有一个阿拉汉圣者经过，他是供养阿拉汉圣者累积的巴拉蜜强，还是继续禅修累积的巴拉蜜强？谢谢尊者。首先要看他是怎么知道对方是阿拉汉的。他是用他心通知道，还是那个阿拉汉自己告诉他？这个都有问题。尊者，下一个问题是，有位贤友问，对于一个初级的禅修者，需要具备什么样的条件，要注意些什么？初级的禅修者，他要拥有信心，对佛法僧三宝的信心，然后呢他要持戒清净，要先清净自己的戒。第三，他要拥有正念正知，培养正念正知。还有呢，他要有恭敬心，恭敬三宝，恭敬法，恭敬导师的教导。还有另外呢，他拥有柔软的心、柔和的心。如果他的心是很僵硬自以为是、很傲慢，这个也将有可能会障碍他他禅修。当然作为外部的条件来说呢，他必须得要抽时间多点去禅修，尽量少失误，让自己的心更容易平静。同时呢，他也要让自己的心变得愉悦，变得快乐，因为忧愁的心、担心的心，这些都有可能会障碍他的禅修。很重要的就是在禅修禅修之前，他去除几种心态，他去除贪求的心态，他要去除嗔恚，就生气焦虑这些心态。还有呢，他去除那种疲劳心没有力的状态，同时他也让心变得平静，还有他的心不要有一些过意不去的在追悔、在悔恨的心。还有呢，他也必须要拥有信心，不要太过多怀疑，还要保持诸根的平衡，性根、与慧根、精进根、与定根的平衡。如果他拥有了这些素质，那么他就是一个可以禅修的禅修者，或者说这个也是想要证得禅那所应该具备的条件。下一个问题是，请问尊者，
在禅坐专注呼吸过程中，有时会有种感觉，会感到很空灵，感到自己只剩下了呼吸。这种感觉有力还是无力？是否可以在意这种感觉，还是别管它，只专注不出息？这种感觉是很多的禅修者都会出现的正常的现象。这种感觉的出现，如果你去执取它，去追求它，它就是不好的。你不去在乎它，那么它也很快就会消失。这个时候你只需要把心安住在呼吸上，因为出现这种感觉的时候，你的呼吸会变得更清楚，那个时候很可能你身体感觉的消失了，你心变得很空旷。但是这些都是自然的现象，它不是禅修的体验，它更不是我们应该追求的感觉。不要去理会它，只需把你的心专注在呼吸上就可以。由于时间关系，今天的那个问题，佛法问答就到此为止。还有很多问题，留待您后天以后及以后，有机会的话，再讲。那么有一个通知，明天上午8:30开始，由尊者继续佛法讲座。题目是如何过快乐无忧的生活，请大家在8:15之前还是集中到这里，谢谢。萨度萨度萨度，拜大家坐一下。刚刚我们有受了戒，我听闻佛法，我们现在有这我们功德的相好，这个功德的相好，咱们有没有？那等会，那个呼吸验。现在开始佛法问答，请大家有问题的可以写在纸条上，然后尝试把这个请尊者开始。顶礼尊者，有一位贤友问，请问因拥有学习过巴利语，自己在家时是否需要做早晚课？另外，是否可以用汉语诵读？用学巴利语，但是我们现在已经有了西班牙早晚课的 CD， 所以如果不会的话，可以看听 CD 的。因为在传统上，我们都是用巴利语来练习，而且巴利语的念诵它有更好的效果，特别是在受伤规模前。因为翻译中文它只是帮助理解，所以我们说在现在的早晚课真正念诵的是巴利语，中文它只是帮助大家理解巴利语是什么意思。有贤友问，上波持心，当有定力的禅修者上波持心的时候，被上波者是否能够感觉到或者感受到？如果很强的话，也许可以感受到。一般上来说是感受不到，感受不到。有一种原因是上波者的定力不强，他的磁性很强，
那另外呢是作为接受者来说可能高，可是你不敏锐。不过呢，如果上坡子的执行力很强的时候，它还是产生作用。例如有一次佛陀去到了乌西南拉那个地方，当他进到这个城里的时候，当时那个城里的居民都极大欢迎佛陀，阿难尊者也跟着佛陀一起去，结果他发现到在人群当中有一个他以前的好朋友，他很高兴，他就问朋友，你也信佛啊？你竟然来迎接我们佛陀？他的朋友说：“我不是佛，不过呢，我不来，他们花了我的钱呢，所以我才来。”等到佛陀去到了住所的时候，阿难尊者就请求佛陀，我帮助他带来朋友，也对佛法生生法生起信心。于是佛陀就向阿难尊者的朋友上菩萨来。这个时候阿难尊者那位朋友他就感觉到好像他的心很想要去找个依靠，就好像自己的孩子，就好像一个小孩子他跟父母走散了之后，他很想回到自己的母亲身边，不到最后他说他就在那里和他住的，后来他就找到了朋友，然后跟他说法，所以这样这件事情就说，如果慈心很强大的话也是有作用的。然后另外一个例子是，当佛陀在大概是70多岁的时候，迪瓦达达提婆达多他想要杀死佛陀，因为他想要篡位，结果篡位失败，就想要抢夺僧团的领导权，失败了之后就想杀死。当时他就去教唆一个相官，那个看管相官，这个相官他养了一头很凶暴的能够杀人的象，就在那拉拉迪利。他叫这个相官说，当你见到了沙弥波达玛古，也就是佛陀从这条道路上来准备进城托钵的时候，就放象去把佛陀杀了。因为这头大象呢几乎就是一放出去肯定杀人，他就想这样的话佛陀必死。结果当这个相官看到了佛陀从远处走过来，他放了大象，那大象一看到佛陀就翘高了鼻子，竖起了两个耳朵，把尾巴也竖起来，就直奔着佛陀想要踩死佛陀。这个时候佛陀就对他散播慈爱，一散播慈爱，等到这一头大象走到了佛陀面前，两只脚就软起来，他的鼻子就耷拉下去，就跪在佛陀的面前。然后佛陀就摸着大象脸部的这个瘤啊，或者象瘤，他就说：“龙不要攻击龙啊，就其实就是这很凶猛的大象，但是你不要攻击另外一只大象。”然后他就用慈心降服了这头凶暴的大象。这头凶暴的大象，它被佛陀降服了之后，就用它的鼻子吸佛陀脚底的灰尘，把它撒在肩头上，然后慢慢的退退退，像跪着退退，一直退到看不到佛陀的地方。这个是佛陀用慈心去降服一头大象的事情。下一个问题，有学友问，怎样确定自己的慈心修的是正确的？其
修慈心有几样要注意。首先一开始的时候不要对怨敌不喜欢的人，第二不要对中性的人，就只是认识的人暂时不要，第三不要对太亲爱的人，因为太亲爱的人一开始是容易紧张紧张他的得失，第四不要对单独的异性，第五不要对所需的人，不要对自己，第六个不要对他们散播慈爱，那其他的都可以。散播慈爱的时候要用真感情去散播，如果只是在那边念愿你快乐愿你快乐，那心里在想到怎么样想到那些人我是非的事情，那这样子是不是散播慈爱很重要的是要真诚，而且散播一会儿你会发现他心变得很柔和很平静很喜悦很快乐，但是呢不用去注意或不用追求这种快乐，你只需要真的感受到对方他很快乐的样子。下一个问题有闲有问，家里人有的不幸福，有的受北传的影响太深，没有正知正念，我们应该如何做才能利益到他们？首先要尊重别人，不管别人信佛不信佛都要尊重，不管别人信什么宗教也要尊重，不管别人信什么教派北传南传都好都要尊重，唯有尊重我们才能够谈到向下一步。在尊重的前提下应该要可以沟通，最好呢我认为说我们不要刻意去改变他人，先改变自己，如果自己做好再去影响别人，这样会更好。因你尊者下面有一位学友问，在南传里为什么没有观世音菩萨？像我们学南传的在家居士，如果看见菩萨像，要不要礼拜？因为作为上座部佛教，南传上座部佛教所顶礼的、所礼敬的对象，我们看全部都是历史上真实存在的，例如佛陀。佛陀他是历史上真实存在的，佛陀的弟子那个沙利普尊者、摩诃那那尊者，这些都是历史上真实存在的。对于天神啊，或者传说当中的人物啊，等等的，上座佛教一般是不礼拜的，上座佛教的弟子也是不礼拜的。所以我们可以说，相信南传佛教的弟子不拜神。只信佛，只礼佛，而且礼敬佛是因为他是我们的导师，礼敬佛陀的弟子是因为他是我们的榜样，是因为这样，并不是说他能够保佑我，我礼拜他，他不保佑我，我不拜他。顶礼长老和尊者，有位贤友问。有共修的时候因为自身的不努力等原因，认为禅修一天到晚坐在那又没有进步，离成功遥遥无期，就对禅修没有信心了，请长老尊者慈悲开示鼓励一下我们。十五分钟，那你就定要我做20分钟。
都知道是分钟不来定到做三十分钟，这能量慢慢的延长自己长寿的时间，已经可以看到自己慢慢的进步。然后另外，是你可以先将自己的心可以专注从一数到八这个时间段，不会一下子说我要专注专注专注的。如果可以从一数到八，你这个时间段你专注，然后再加多一个单点，再加多一个单点，慢慢的增加。如果你一下子就说我要专注多久多久多久，也许它有点不现实，就好像一个人他刚刚开始会挑六十斤的担子，你一下子叫他挑一百斤，有点不现实。如果你是五斤五斤或者十斤十斤慢慢加，等他适应了再加点，再适应了再加点，这样循序渐进，不知不觉你会发现了他这个很重的大。我们禅修也是这样，禅修第一是练自己的身体能够久坐，因为这可以提升我们的忍耐能力。第二呢是让心能够持久的专注一个目标，这样呢它能够提升我们心的自我调控调节能力。请问尊者，我们平时和禅修前应该做哪些准备工作，才能有助于更好的禅修？另外，平时禅修如何保持精进的心态，不放逸？禅坐之前，可以先顶一下佛陀，然后先可以放松一下肢体。如果是皮的系着皮带的，把皮带松开一点，然后把这全身都是很放松的状态，很自然的状态。然后坐姿也要做好，身体保持正直，闭上眼睛，心无牵挂。在禅坐前，在禅坐之后呢，也不用一下子就起来。禅坐之后可以先揉揉手，但揉手要注意不要搓出声啊，特别是大家共修的时候搓出声的话，让别人还在禅坐跟他专注能够搓出声就很容易会干扰别人，你就安静的搓。我现在就放在话筒面前，他没有声音，但是掌心已经是了，然后你就按摩一下脸部。为什么呢？因为禅坐的时候，我们身体的毛孔自然会打开，这也就是在坐一会会感觉到手脚啊、脸部、身体会发热的原因。因为一坐了之后，气血它就自动会很通畅。然后我们这坐就坐姿，很容易气顺血就清，血就清啊，我们的呼吸变得很明显。那身体它就处于一种叫都充满就不会缺氧，所以呢我们的呼吸就越来越缓慢越来越缓慢，这个是身体很好的方向发展的。但是在下坐的时候，你毛孔都打开是我们最好的姿势，摩擦一下让毛孔再关闭，然后再擦一下手啊，再留下手掌啊，留下手指啊，留下腰啊，留下脖子啊，再去轻轻的指导一下膝盖啊，就让气血能够再流动一下。之后就可以睁开眼睛，然后礼佛，慢慢的再起来去进行。这样它就变成说，我们在平时的状态和禅坐的静态当中它有一个过渡。要常做完了，又在静态跟日常在平时的生活的动态当中，它有一个过渡，有个过渡，就好，我们可以做出过渡工作。在日常生活当中，怎么样保持精进心？如果能够经常
思维，生活啊，生活的苦，生命的苦，思维成就的好处，思维精进的好处，这个能力的提升是精进，同时我们也经常保持活力。还有另外一方面呢，如果自己觉得说自己的自我约束能力好像差的话呢，也可以结交一些良师益友，互相鼓励，互相促进。例如说有个共修的地方，有大家在星期六星期天聚在一起和一起禅修，这样的话会有一种约束力，可推动我们办法前进，对精进禅修的途径。下一个问题是：顶礼尊者，请尊者开示光与禅相的关系区别。光也不等于禅相，禅相也不等于光。在佛陀教导的四十种止业处当中，有二十二种业处可以获得禅相，可这里的禅相是四相，把第八当为一种。有些业处是没有禅相的，例如修佛时候呢，修慈心啊、悲心、喜心、舍心，这些都没有禅相。有禅相的，一共有二十二种业处，它们分别是十遍、十不净、三十二乘分以及入初心念。在这里呢，我就举入初心念的例子，说明光和禅相之间的关系。在修入初心念的时候，禅修者如果体验到的光是出现在眼前，在额头，在面前，在头上，在鼻子前方，这些都只能够称为光。但只要光还没有出现在人中或者鼻头这一带，那只能称为光而不是禅相。禅相它的出现只出现在业处这一带，也就是呼吸进出超过人中这一个区域，唯有出现在这里的光才能够称为禅相。同时禅相它可以以光的方式出现，大部分的禅相入出心念的思想都是以光的形式出现。不过呢，也有些人的感觉到像痴人的像晨星啊，像莲花啊，像凤凰啊，像蜘蛛网啊，都有，这些也是属于禅相。那区别禅相和光的根本点，并不在于它是什么颜色、什么形状、有多大多小，这些都不重要，最重要的就是禅相一定是出现在这里，所以位置是最重要的。唯有出现在人中一旦有呼吸变成一个光才是禅相，除此之外哪怕它是出现在这边的，那只是你光不是禅相，而且这个是它的根本区别。如果抓到了这个根本区别之后呢，你就知道，你甚至会自己知道什么是禅相，什么是光。只要是光，对修入初心念的人来说，只要是光都不应该停住。但是当光出现在这里变成了禅相，这个时候才是专注的时候。因为时间的关系，今天上午的佛法问答就到此为止。我们再次感谢尊者的开示。下面开始佛法问答。下面开始佛法问答。有闲有问，
礼敬尊者，上座部佛弟子除了顶礼礼敬三宝外，能不能礼敬一些有德行的人？是不是出家众与在家众的要求有所不同？对，在家众跟出家众是不同的。对于出家众来说，他能礼敬的只有两种对象，第一种是佛陀，由于佛陀现在已经不在了，所以他可以礼敬代表佛陀的象征物，例如佛一树、佛塔或佛像。第二是长老尼姑，比自己我稍大的姑，他应该是礼敬的。所以在律藏里面就讲到，有三种对象可以礼敬。第一是礼敬大我三尼姑，第二呢是如果是身团不合的话，假如对方那些我三大的是无法说的话，也可以礼敬。还有呢，应该礼敬佛陀，这是出家人，出家众的，对出家众来说，对尼姑来说。那对于在家人来说，有四种对象，有四种礼敬。第一种是礼敬父母，父母和族中的长辈应该礼敬。第二是曾经教导过自己的老师，应该礼敬。第三是如果出于权威，那么国王等统治者应该礼敬。这个是在古代，那些人见到国王可能应该是一个在家人。第四呢是作为佛弟子来说，三宝应该礼敬。对于前面三种礼敬，一个皈三宝的佛弟子礼敬父母长辈，礼敬自己的老师，和礼敬国王等统治者，他并不会破他的皈依。但如果一位已经皈依了的佛弟子，他礼敬除了佛法僧三宝的所有对象，他用宗教礼器礼敬，那他的皈依就失效了。例如他去拜神，当他在向神下跪或者求神保佑的时候，他已经不再是佛弟子，因为他的皈依已经破了。下一个问题，有贤友问，顶礼尊者在禅修时常会产生风大现象，身体向上飘，但清楚自己是坐着，此时心会变得很紧张，无法继续专注呼吸，请尊者开示如何能避免此类现象发生，谢谢尊者。他可以去服用一些能够补气血的一些中药，或者说去泡一些好像党参水啊、枸杞水啊、或者红枣这些帮助补气血。所以这样在禅坐的时候就不容易产生飘啊、浮啊的现象。下一个问题，贤友问：顶礼尊者，过去世所造之因成熟一次后，以后是否会再次成熟？如果会再次成熟，是否果报越来越轻？要看过去世造的是什么业，业可以分为四种。一种是现法受业，一种是次生受业，一种是后后受业，一种是无相业。如果一个人造的是现法受业，就是今生能够带来果报的业，那么这种业造下来，他的今生能够成熟。如果没有获得因缘成熟，那么这种业就成为无相业，这种是只是成熟一次的。如果造下的业是次生受业，那么将会在下一生成熟。如果下生没有获得机会，也不会成熟。那这个是第二种。第三种就是后后受业。如果一个人造了后后受业，那么他将会在未来的第二世，如果遇到因缘，将会成熟。这种业呢，
它可以成熟很多次，成熟无数次，除非它证得阿拉汉果并般涅槃为止，要不然这种业在它未来的轮回当中，只要有一点不成熟，只要有一点不成熟，而且成熟的次数是很不能确定的，并且它成熟的轻重程度我们也不能够确定，就好像马哈莫格拉纳尊者，他在很久很久以前曾经想要杀死他的父母，因为听了他老婆的怂恿，想要去除，想要杀死他年迈的父母。因为这种恶业，他的很多事都被人打死，乃至到他的最后一世，已经证得阿拉汉的，他最后还是被人打死。所以，我们说，看造的业，有些业只成熟一次就可以，但如果造的是厚厚重业，那在未来的轮回当中，有一年就不成熟了。而且呢，成熟的因缘，成熟的轻重程度也不一定。如果是因缘具足，它可能会承受很重；但如果是因缘不具足，或者说因缘没那么强，它可能会轻一点。下一个问题，李敬尊者，今天听您讲了修习佛法的次第。今天听您讲了修，下一个问题是李敬尊者，今天听您讲了修习佛法的次第，那么在帕劳禅林有没有大约多少禅修者可以证得禅那、观智、觉知、证悟、圣道、圣果呢？您可以指导今天所说的这些禅修方法吗？在帕劳禅林，我曾经问过一些印度老师，在他们的教导之下，能够大概有多少的人能够证得禅那？结果那位老师说，在他的教导下，大概有40%的人，这是在缅甸的，有40%的人他可以已经有禅那了，而在帕劳禅林的华人，如果能够安住下来，能够安住前有一定时间的，也大概有20%-30%左右的有禅那。在这里有禅那，它是有些它已经修到观智，有些的修行的比较定力，还是不确定的。不过呢，如果一个人他走来走去，或者一个人修行的时候打打停停的，比如说好像办禅修营的时候就烧一阵火，然后等到禅修营结束了，连火都连火星都不见了，那这样的话呢，谁来证得禅那呢？你只是永远都是跟空花水月。如果你想要禅修，并且你很虔诚的想要修习止观禅法，那假如你想要知道这些方法，且你是很深入、很虔诚、很恭敬的弟子，你能够很老实的依照导师的教导，那我还是可以教导你的这些修行的方法。丁义尊者，有学友问：刚开始修习入初心念时，虽然很懈怠，但基本整座都可以在清安状态，并能够见到使眼睛不适的光。但当开始精进时，身体却出现了各种的不适，一小时都很难坚持。请问尊者为何会如此呢？这应该是五个不平衡的原因。你先去检查一下是不是自己对禅修有过高的期待，或者自己的性格是比较急躁的人，你先去检查一下，如果是的话呢，那你应该要
培养中道，就是培养中跟平衡。例如在禅坐的时候，如果我开始精进，你要预防自己的心不能太急。如果你能够处中的去调整精进跟稳定跟，也就是内心的平静跟内心的活力精进，当它达到平衡的时候，你在禅修的时候就不能出现这样子。因为尊者有行有问，请问人来这世界上有何使命和目的？如果来到这个世间上只是为了赚钱、为了成家、为了养女儿，那么这样的人生是没有任何的使命，甚至没有任何的意义的。如果来到这个世间，来到这个人世，你是为了要利益更多的人，带给更多的人心灵的快乐，那么你的人生是有价值的。如果你来到这个世界上，你是为了超越生命、超越人生，你不断的精进、不断的成仙，那么你的生命将不会空过，你的生命就是有意义的。因为你的生命并不是花在那毫无意义、那些生带不来、生带死带不走的事情上。我们今天的佛法问答，就到此跟教师结束，让我们一起给你祝福。萨鲁萨鲁萨鲁。此功德，萨鲁萨鲁。